痒难忍，咳不断，带痰流涕，喷嚏响。Dr. 猫，别饮食了，求帮助！累笨，拿什么来解救宝宝咳嗽？本节目由专注亿万中国宝宝健康的三公仔独家赞助播出。贝贝这情况应该是寒气入肺引起的风寒咳嗽，着凉了。咳嗽的这么频繁，不会是肺炎吧？焦虑妈妈放轻松，不是咳多了就是肺炎哦。三公仔健康小剧场：一、风寒咳嗽会不会是肺炎？肺炎一般会持续发烧2至3天，大多在38度以上，在咳嗽的同时，呼吸加重，呼吸困难，并且宝宝晚上呼吸困难加重，还睡不好觉。相比之下，风寒咳嗽的症状没有肺炎那么严重，一般宝宝会出现头疼、怕冷、喉咙痒、流清鼻涕、咳白色稀痰等症状，而且跟风寒感冒一样，宝宝的舌苔也会发白。这么看来，贝贝确实是风寒咳嗽啊。家里有暖气，出门也没少穿，怎么就着凉了呢？二、风寒咳嗽的原因：冬天体质偏弱的宝宝容易受寒，而贝贝就像温室里的花朵，不经风雨，抵抗力自然就弱，稍有不注意，容易寒气入肺，引发咳嗽。都出汗了，把帽子和围巾脱了吧。又是你干的好事。不过，风寒咳嗽也有可能是风寒感冒过后，体内的寒气没有去除，进入肺部引起的。寒气快走开！Dr. 猫，那现在该怎么办？给你们支2招吧。灵丹妙药，橙子可以理气、化痰、润肺，帮助宝宝缓解咳嗽。可以给贝贝试试这个秘方：蒸橙子。该怎么蒸啊？把橙子的顶部削去，在橙肉上抹点盐，上蒸锅。蒸煮的水烧开后，再蒸10分钟就可以取出橙子。去皮后，把果肉和蒸出来的水一起给宝宝吃。如果宝宝咳嗽较重，可以适当服用止咳的中成药哦。小青龙汤方其出自医圣张仲景的《伤寒论》，它可以帮助宝宝解表散寒、温肺化饮，最好在医生的指导下服用哦。另外，宝宝在刚受寒的时候，可以用生姜水或者温水泡泡脚，直到微微出汗为止。泡完脚，躺在床上暖暖的盖好被子，睡上一觉，可以减少宝宝流鼻涕哦。唉，这回贝贝终于能睡个好觉了。是啊，赶紧回你的小黑屋去，别再传染了咱闺女。又要被隔离。背暖肚暖足要暖，头和心胸却虚凉。冬天适当穿衣，才能提高宝宝的御寒能力哦。我们是快乐三公仔，用心守护儿童健康。下期再见哦，嘿嘿。